会太小声吗？对，会。哎，要麦克风，诈骗集团说的都很大声。这个就是我们动机，我们动机来自于现在人平常生活非常的忙碌，所以说，比如说到了重要的季节嘛，比如说那种风炮那些的，都会人潮汹涌，还有就是抢头像的时候啊，就会非常的急。所以说，我们做这种事情可以避免掉大家人挤人，还可以避免掉天气、交通繁忙等等的因素啊。这都是我们想到的，然后以及就是受到医化影响，我们的庙宇啊这些有的没有的也该医化。然后我们这样做到，我们只要有网路，只要在麦当劳有无线，在之前麦当劳无线上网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上网那个拜拜啊，就什么之类都可以做到。然后便利性非常的重要，主要是某一天有人托梦，那个神明托梦给我们，告诉我可以这样讲，所以说。那时候我们决定会被偷梦，就对了。对，所以其实最重要的是，对。然后我们当然一般庙宇里面有做到的一些服务，我们都会做到，比如说拜拜啊，然后下到收金，像鬼面看太多收金，然后需要求神问一些什么交子卦灰跟那个卜卦都会，然后也有既然有卦灰跟卜卦就要解签，然后安太岁。然后求平安符，然后最重要现在流行的东西，我们也有在图里面，对，报名牌啊，对，很好，对，然后还愿嘛，接下来我们还有提供会员资这种东西，我们会员就是有优惠，有优惠啊，对，我们有优惠，不错，我越想越觉得这个 idea 太好了，继续，我有兴趣听的，然后。我们每年绝对会有进香团，比如说盐水风炮团，以及那种那个放天灯有的没有的，还有妈祖那个一些出游，而且我们才有。对，一定要加入会员。那当然，我们功能其实功能说出来就是我们的收入。啊，当然哦，我们收入就各种方式都能够付钱给我们，就我们一定要赚是。那 Seven 那个 iCash 有没有？人家给他刷一下就有。对，就我们都会跟他就是签约合作。好，下一页，这就是我们的收入嘛，香油钱。然后点光明灯，大家都知道这些东西是要钱的。等一下，你们点光明刷也是用刷卡去送香油钱的。这种有很多种付款方式，线上付款啊，像悠游卡也可以。像商店进去之后，他会帮你拿去那个。线上那个不是会有一种那个什么？线上 ATM 转账也可以。对，你这是捞，真是让大骗集团。继续。三代岁嘛，等等这些，像就我们都会做那种动画出来，让你知道我们在做些什么，让你知道你自己做了些什么东西。然后当然我们还有一些实体化的东西，就比如说这个都是经过加持过的东西。加持的意思就是。你看不到，但是我们可以做。对，我懂了，就放在磁铁上面，给它加上磁性，就加磁了。对，你知道，你表情就可以做到这样子。然后便利。这个就是之前说的功能的东西，然后线上咨询就也是一样的意思啊，就是解些服务的。然后进香团要付钱，然后会员就带。然后我们还有高科技的开放手机铃声啊、来电打铃什么之类待机画面的下载。但你要一解签是怎样解？解签温是电脑解签还是人解签？温朝金，我记得叫做这都是我们服务功能。解签是真人解签还是？那个就是有一个电脑解签，我们会动画解签，对对对，高级啊。然后当然，如果你就动画看不懂的，还有那种线上咨询。线上咨询，像现在大家都不喜欢，就是面对面讲话，然后打字出来，这样可以打成真心话，所以说这是一种比较可以了解。还是名字先要修啊？名字哪是讲话？你跨美的话，我跨美丢你搞修的对吧？对，修啊，只有那一代。没有花钱的话。这就是我们的收入，我们收入非常的丰富了，就一定有赚头。当然有赚了。然后就是我们就是赚够之后，就是我们未来我们要去努力的地方，就是就网络没有国界，就我们已经网络化了，我们就一定要做到这种全球化、国际化。然后而且我们还要发行一样最屌的东西，叫股票。对对对对。我要成为股王，加油！我告诉你，有可能。擎天宫跟那个正南宫
超有钱的，你们可以朝向这个迈进。好，继续啊。对对对，这就是这样，这就是大概就是我们东西，然后这我们这样方案就是大概这样子啦。然后至于那个有什么问题可以来问我们，啊，至于后面的发展是我们后面要努力的方向，就不要去问了。好，谢谢。来往前看，来，各位对他们的服务有没有什么建议啊？或者是有问题，可以建议哦，也可以有问题啊。我先不要讲名哈，各位有问题啊？哎，你这个服务怎么做的？然后一问，那你们钱要投给人家，100万是投给人家，来问一下你这个服务到底是怎么做的？那个我们最重要的最后一页新城折影大家都有看到，这是我们包装这一件，就是我们新出发点，一定要告诉我们的使用者新城折影。了解。哎，那除了这样的话，那啊，继续看那些，各位有没有其他问题？都没有啊。你们对这个行业都觉得 OK？ 一定赚啊！对，我也觉得一定赚啊！啊，你们没有想要进一步了解，看可不可以赚更多，都没有这个问题啊！因为我们就是再赚得了。好了，对对啊，那个同学来对嘛，这样问一下才有意思。你那个好像只有道教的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所以我们进进去之后，他会先看你要什么价。当然，我们最后一页说到我们要国际化、全球化，当然我们基督啊、玛利亚那些我们都有。我们慢慢来。真是的。不一定啊。还有呢？啊，这边还有问题啊？我们的股东一直在。这位陶黑。对，修家那修黑，好问题啊！修家那修，对啊，修家那修你搞。也会有一个 Flash 动画跑出来，然后捏捏。快点，可以，好，很好，好厉害。不是那个修家网，不是都有印图案吗？对不对？我们就你一定要印表机，我们就印。哦，是被印表机的，对不对？印下来，然后烧一烧，然后回家去。懂了，懂了，懂了。哦，你们这个实在点，这个实在太好，这个会赚钱，这个会赚钱。各位同学还没有问题啊？还有没有问题？对，好，非常谢谢这一组的报告啊，非常的有创意啊，而且保证赚钱。好，我们鼓掌。